在培训的过程当中啊，哦，就更加了解了四大志业、八大法印。哦，上人常常提及说，哎，贫穷跟疾病，哦，这两者是互相牵连的，哦，两者相加会恶性循环，所以贫者更贫，哦，病者更病。所以上人也都叮咛大医王以及白衣大士们，必须要哦为这些贫苦的哦众生来守护健康，哦守护生命。所以在此，我也期许自己哦能够以上人弟子的身份，还有医师的专业，来为这些贫苦众生能够守护健康以及守护生命。求学的时候呢，我念了医检跟营养两个专业，那很感恩能够来到仁医会，发挥专业助人，自利利他。上人所要做的，弟子会承担。我会用营养师的专业来用心推素，也会闻法精进，成长慧命。菩萨，真真的哈，感恩呐、啊！听，听，阿弥听到仁医菩萨，真正的仁医菩萨。功德无量啊！当恁开始要做医生，少年的时选择做医生，一定呢是咱的志愿。恁就是为着要救人，所以做医生。这拢是恁少年哦，迄、那个要选择恁的学习的时啦，会选择。医学一定呢，心的志愿呐，就是要救人。那虽然呐，年龄已经增长啦，可是呢，修祖初级哈，还是呢，把握拢无上山去，无好上山去啦。真正足佩服，用生命。走入生命，抢救生命，守护生命，的确很佩服。人生在世间，会要把握生命珍贵的人，他就是回报父母恩。总是老母要生的时，真正是苦不堪嘛。会当讲吼，予咱安尼平安生落来，也会当呢安尼快快乐乐成长，也栽培咱呐，那会当完成咱的志愿。所以报父母恩，我拢一直讲，会晓投入人群呐，利益众生呐，这拢是回报父母恩。何况讲做医生呢？人间病是最痛苦，医生呢，就是拔除苦难呐，是最直接。所以我常常那看到医生呐，讲到大医王，总是呢，大医王呐，讲起来，真正让人真敬佩，感恩所有的大医王安尼多谢。阿弥一直在分享，年纪大，但是呢，延续落去，一直在栽培啦，终生代，也是呢，看到年轻的医师哈，咱大家人真有福，恁会当在人间成就大医王，恁更加有福的呢，是接触到佛法。更加有福的呢，是真正人间菩萨道。咱主者是将佛陀的精神力量用在落实人间，那仁医会啦，就是投入人群啦，来关怀人间。非常感恩阮阮东光医师跟阮叶医师吼，啊，完整关怀阮两位环保菩萨。第一位就是咱的宋林凤师姐，啊，咱宋师姐看阮去的时阵非常的伤心，就甲阮讲，我袂当做环保安尼，啊，阮团队就甲伊关怀啦，啊，甲伊鼓励啦，
啊，佮佮伊祝福啦，吼啊！第二届，阮同阮耶稣带领阮六个去佮伊完成的时阵，吼、哦，阮宋师姐非常的兴奋，因为精神佮足好，哦啊，看阮也非常的欢喜。啊，阮耶稣吼想讲吼，阮宋师姐药啊一定食足济，就请家人吼佮伊药啊摕来互伊看卖啊，原来真正重复使用。阮耶稣就改十二种变作六种，第二位就是阮的郑昭师姐。阮暖冬刚一是第一遍去看到阮郑昭师姐的时阵，非常的惊讶呢，讲哦，天哪，我先九十岁的人啦！啊，原来吼有一个足友好的后生，啊，佮吼达刚个量血压。第二遍阮耶稣去甲看的时阵，就改双手甲牵起来讲，哦，你真的是一个最美丽的双手。环保菩萨，是啊，环保今年呢是31年，但环保菩萨大部分呐拢上了年龄，啊，在老菩萨啦，起码一寡囝吼拢是个人有家庭去啊，老人。有时阵啊，真无伴。咱若有环保啦，这老人大家人呢，会当甲看来做环保，做个真欢喜。咱嘛有听到，几啊真侪菩萨拢甲师父讲：“师父感恩你哦，咱自济还阁会当设环保哈，互阮做个。”快乐、健康、无烦恼，真正快乐、健康、个无烦恼，上重要的呢是，予因有一个生命的价值观，所以真真正正真感恩，恁代替啦，仁义会代替师父来照顾这些老菩萨，这些老菩萨为人间付出啦。所以真的很感恩吼，那尤其是那仁义菩萨，家己嘛同款，年龄会愈来愈大，咱这个时阵更爱发挥，常照别人，唔通算讲，哎呀，我已经退休啦，啊，我坐会啦，那师父要甲恁讲，大家人拢是嫁50的师父家。师父拢甲恁安尼修得真好势哦，恁呢赶紧提出了迄个50入来，恁搁落来遐，当少年，当壮年，这种不管是壮年，或者是中年呐，或者是少年，咱来赶紧利用，因为嫁50的师父家咯。咱重新少年起来，吼！所以咱一旦为人君再付出，这就是把咱的生命价值提升起来。佛陀讲：“未生佛前，爱先结好人缘。”电脑讲：“真正的菩萨是爱啉茶、爱食饭、爱有营养。”伊会走路，双手会做工课，所以师父讲：“啊，上水的两只手，我赞叹过哦。那这大家人拢知影，上水的两只手，我若牵着环保菩萨，摸摸伊的手，啊，你的手是上价值的。所以哦，真真的很感恩。”感恩仁义菩萨代替师父呢，去照顾这年长菩萨，好因呢生命搁较健康呢，两只手搁去发挥呢，搁较有路用呢，为天下人间保护大地啦。去各地做义诊，那有空时候呢，我就在环保站做环保。有时候师姐会笑我说：“哎，你是医师，你为什么要来做环保嘞？”我说：“做环保不分你我吧。”所以我就袖子做环保。听到
菩萨医生啦，嘛投入落去做环保，真感恩。佮听到讲吼，医生佮在伫咧创造仪器啊，不经一事不长一智啦吼。那为着要医诊，为着要从虾米，都爱去发明迄种吼，以普通的病医无伫咧用的物件，实在是吼真无简单。所以啊，福慧双修啦，啊，仁义菩萨，感恩，祝福大家人，用爱付出，感恩咯。